Hello， 大家好，今天我们来到爱他美的官方旗舰店，看一下比较受欢迎的爱他美白金段奶粉的售价。这里显示的是白金段二段的售价是240元，另外还要加上21.84元的进口税，也就是说，官方旗舰店这款奶粉的售价在260元人民币左右。260元人民币左右啊，我们看一下德国超市里面这款奶粉的价格。我们来到最受欢迎的 DM 超市的官网上看一下啊，因为 DM 超市的官网的价格和实体店是一样的，大家不用担心，在这里不会买到假货。这款奶粉在德国的售价是20.95欧元，20.95欧元，我们按汇率乘以8，也就是说差不多在168元人民币左右。168元人民币呢，要减去国内售价为260元，中间有92元人民币的差异。但是这里我们要解释一下，德国的奶粉你要买从超市买到的话，你肯定是要寄回去的，因为奶粉比较重啊，一罐奶粉的包装是800克，另外还有它的盒子的这个包装盒的重量，另外还有打包的重量，还要加气柱，还有一些包装材料，这都是一些花费，而且是运费是按照公斤算的，从中国空运到咱们国内的运费也不低。假设我们按照一个基准的价格，每盒奶粉我算过，之前是应该是在55到60元之间啊，人民币啊，加55到60元人民币之间，这是打包和邮寄的费用的一个中间价。那这样的话呢，一般人比如说代购，或者是你要去超市采购，自己拿回家自己打包寄回去的费用，一罐奶粉的成本应该是在220元左右，有可能是220元，有可能是230元啊，这个不一定。所以从这个角度来分析呢，从德国采购爱他美白金二段或者白金一段或者白金 PR 一段的奶粉呢，成本应该是在230元上下。好，感兴趣的朋友们呢，可以继续了解一下。